哇塞，锅里的美食，窗外的美景，还有这里的美女，看着真的太赞了。而且它的这个宽度真的很满意，妆造又整得这么好看，那火锅也好吃，真的情绪价值拉满。Hello， 我是丹妮，姐妹们，我在深圳看到了一家火锅，它真的好漂亮，而且他们家还可以做那个妆造，我已经预约好了今天下午的，走吧。觉得镜子里面比这个里面还要好看。下面这个妆真的是，太好看了，它真的超出了我的预期，你知道吗？来点餐，重庆非遗9宫格，吃这个吧。帅弟，超级加码加辣，牛杂大满贯，来个大份。毛肚全家福，水晶猴王，五花堆绣，花开富贵，云岭山珍，鲜鹅肠，芭乐冰豆花汤圆，再来一个荔枝的。OK， 就这些吧。来吧，我们把牛杂先倒进去，整个原汤底儿，毛肚要涮下去。第一口为你们。终于让我吃到一点辣的了，好爽！这个加麻加辣的锅底可以，我喜欢。四川人非常满意。毛肚一定要包着我的小料，这样既有毛肚的脆爽，又有小米椒的深脆，好吃。这个牛头皮西路扒好好吃啊！这9宫格哈，它4周那4个格子就是拿来煨的，然后中间呢拿来涮，我们待会儿涮鸭肠，牛肚当面索，嘿嘿。这个牛头肉，我的妈呀！哇塞，咬下去就感觉被粘住了嘴巴里边。这切坨坨太好吃了放这吧，谢谢。牛腩软弹，还有带一丢丢的嚼劲。这个牛杂150分，我真觉得它这加麻加辣，味道很正，真的很正，而且还好像有点辣。西瓜冬猛爽，来吧，我把这个鹅肠涮的。好脆呀，而且它的这个宽度真的很满意。来吃口小米椒。我们来把那个乌鱼花煮了吧，太漂亮了。还有它旁边山一样的牛肉，看着真的太赞了。我这几天在这边吃到的牛肉啊，那些肉，我觉得都好好吃，就贼新鲜。还冷呢。头发有点烦。当美女真难啊！乌鱼花也好了，给它挑起来，放碗里，喂你们一口，姐妹们。好脆呀！没有刺吃着就很爽，而且肉质也超级细嫩。好吃。我的芭乐冰豆花汤圆，它这个下面是椰子冰哎，我刚看他们家的甜品就是个冰汤圆，它的名字都是按我们中国的24节气来命名。牙太牙了，老铁，来帮我们把这些菇菇下去。猪肚菌、鹿松茸、鸡松茸、黑皮鸡枞、牛肝菌、绣球菌就给它下中间，涮一下就 OK 了。你看它像银耳一样，巨吸味。是那种脆脆的。大虾串儿，悬。外面现在天黑了，灯亮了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，好漂亮啊！锅里的美食，窗外的美景，还有这里的美女啊，真的很想给大家吟诗一首啊！鹅，曲项向天歌。
这荔枝冰汤圆也来了，荔枝好好吃，还加了一丢丢的玫瑰果酱，更好吃了。现在这些姑姑煮就把这2盘肉给它涮了，五花汁出锅，好赞啊！看着，脆弹爽口，韧劲十足。上老边边涮3秒就差不多可以吃了。哇，它吃起来好柔和啊，比我还温柔。就是那种有一点点弹性，然后全是瘦肉，它吃起来一点都不干柴。这是我的那个什么超模果蔬2号猕猴桃，还有一点薄荷，应该还有青提，好神奇的味道。但是那一点点薄荷真是点睛之笔，哎呀不错。锅里的菇菇给它舀起来，这一碗的名字呢就叫做菇菇开大会。哇！这是一个连体的鸡枞哎，妈呀！我觉得牛油火锅里面煮出来的这是菌类菇嘞，超级好吃，又鲜又有牛油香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！我后面真的好漂亮，好漂亮的，拜拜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